我不想把它拿出来。哎，它会贵耶。好，那手机以后就放毛那边就保管就好了。不麻烦，不麻烦。好麻烦哦。不麻烦。对啊，每个礼拜这样拿太麻烦了。你看叫下来，好好笑。他用手拨哎，叫下来。啊，林俊成的啦。他已经往前走了。那个上面是猴王。是吗？嗯，他先吃，其他人才能吃啊。可是我觉得这只比较大只。它不是一大小。它尾巴，等一下。好吧。